新闻一开始，先来关心台南市将军区昨暝发生枪案，有一个43岁姓黄的查甫人伫徛街，互人开枪大着面，送病院抢救嘛救无转来。警方初步调查是男女的感情纠纷，目前正咧追查开枪的凶手到案。救护人员赶到现场，赶紧将受伤的查甫人送去病院，佮做 CPR 抢救。台南市将军区初暗时8点外传出枪击案，警消赶到现场，发现一个查甫人面部互枪弹着，倒伫客厅的涂骹。他的从鼻孔有一个那个弹孔，我们救护人到现场之后，就是现场是没有生命迹象，就是大家俗称的 O 卡。现场由防守线监视人员伫现场详细查证，警方指出凶手疑似甲死者有感情纠纷，之后甲死者发生冤家，提枪射杀死者了后逃走。警方为现场带回一女2男协助调查。被害人是黄姓男子，69年次，经初步调查是男女感情纠纷，在酒后引发冲突所致。本分局已掌握枪手的身份，积极查缉中。台南去年11月发生8枪击案，顶个月阁因为供电工程纠纷发生8门枪击案，这个传出枪声。三案件合区拢是客家分局。客家分局表示，这案件虽然只是单纯感情因素，也情害人，有关正重视，会赶紧将人抓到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